然二公子，南京，哎，然二公子，你有没有在听啊？蓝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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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蓝湛啊！烟雨花香，那花灯刚出香，谁站在牡丹亭中央？琴声悠扬，透过了石板墙，为谁弹奏一曲幽香？难道真的是你吗？这么巧啊，我就看一眼啊。蓝湛，是琵琶。想听多少遍都行。大二公子，长着脸看看我呗。蓝湛，这什么地方啊？哎，你别走，你别走啊！我不脱了还不行吗？你也有一点责任，庆祝一下嘛。蓝湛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蓝湛，你陪我天子教，我们两个来打个赌。我这个灯可是为你男二公子当门后的。姐，跟我们一起去看看啊。走，走啊。把腿放下。啊，放下。小妹哥哥，你要是不高兴的话，你可以叫回来。蓝湛，哎，这是我自创的符咒，让人无法离你两丈之远，怎么样，好不好玩？你要去哪？如果你去莲花坞的话，我给你摘莲帽，还有灵奖，好不好？蓝湛。我怎么不知道有这个规矩啊？哎，你可不要这样看着我啊！我把手伸给你，你拉我吧。哎，蓝湛，我不与旁人出马。我们都这么熟了，还算什么旁人啊？住手！哎呦，哪有你这样的？哎，蓝公子，